反二霸，挺善良，我们不同意罢免。反二霸，挺善良，我们不同意罢免。国民党基隆市议员蓝敏煌与三发郭美秀特别召开记者会表示，针对东岸商场产权，目前基隆市政府在法院及行政院财政部认证下已经获得四连胜，这样的结果已经清楚定调是否依法行政合法没有问题。今天本党团啊特别召开记者会，主要啊是要向市民朋友来报告啊，这个东岸商场的争议案啊已经延烧将近九个月，如今啊这个水落石出哦，那么也证明谢国梁市长一切都是依法行政，完全合法，而且护产有功。这个 OT 案用 ROT 来执行，一直以来我们的这些质疑，现在法院也认证了，我想连政府中央政府自己也认证了，已经把这些内的这些都已经驳回了哈。我想现在还我们市长一个清白。罢免案我觉得起源是在于内的这一件东岸停车场这一件事件，那既然都已经司法判审了，还有财政部已经驳回了，所以说这个理由正当性真的是不够的哦。法院没有判决之前啊，那么真的市政府的立场真的是很难澄清。那么现在法院已经确认产权是基隆市政府所有，那既然产权是基隆市政府所有，哪有什么强盗罪？不但没有强盗罪，反而凸显出是NET 强占基隆市场，我们应该从这个角度切入才对。各位市民没有对不对？产权如果是基隆市政府的，怎么会有强盗罪呢？我们今天反而要去追溯的是 NET 强占市场，产权从头到尾都是基隆市政府，这个是他们恶意的一个这个法律诉讼的手段，就是拖。那么我再跟大家报告，台北市西门町的案子拖了七年，结果七年 NET 都没有付租金。那么基隆也一样，他因为这个诉讼案到目前为止没有付任何租金，最倒霉的是微风。至于民进党方面强调这次的罢免行动民进党都没有介入，完全是公民团体主导，对此国民党议员方面也提出他们的回应。那么这个罢免案哦，大家可以很清楚的，其实在这个登记截止的最后两个礼拜，对不对？林佑昌秘书长就回来又开始针对这个议题批评市政府。当下民进党有三个议员公开加入联署，同时把服务处作为什么联署站，这就是已经违反选罢吧。好，那个罢免案政党在联署的时候不应该介入的，从这边就可以很清楚的看到民进党有介入这次的罢免案。再来我们看到中选会第一时间就到基隆市政府下指导期，要求要提前时间，必须在三十天完成查核动作，这个造成市政府很大的压力。基隆市政府谢国梁所有的预算都必须经过财主单位审定，送议会通过之后才能够动资，这个是法律常识，林佑昌市长也很知道，所以绝对没有乱花钱的问题。既然预算都是市政府通过的，哪有什么乱花钱的问题？他只是在执行合理的预算案。那么再跟大家补充报告，谢国梁才上任一年多，他还债了九亿多，比起林佑昌做八年还债二十六亿，过去他还债二十六亿，我也是给他肯定。可是如果林佑昌要说他乱花钱，那我觉得谢国梁市长反而比他更省钱，更会还钱。蓝敏煌最后强调，罢免案将在十月十三号星期天举行投票，呼吁基隆市民理性面对这场罢免选举，请大家踊跃出来投票，用不同意罢免来反制有心人士的恶质操作，以避免台湾陷入一连串的罢免潮，真的是劳民伤财。记者黄日升、陈淑平基隆报道。